禅意穿搭简约自由，随性而来。禅意的私服品味纯净清澈，几近天然。禅意私服品味干练青春，时光清躺。大波期娱乐界欢迎大家订阅点赞，不要忘记打开小铃铛呀。近日禅意穿着米色短袖衬衣和黑色裤子，干练青春，时光清躺，晕染春意，莞尔间定格，恰然雅士。禅意的穿搭风格以简约自由随性为主，这与他本人的长相气质也十分贴合。禅意的日常穿搭可以用简约自由随性来形容，这与他本人的长相气质也十分贴合。禅意五官长相本来就很精致，但又不是过分修饰出来的，比如靠浓郁的妆容和特别的发型，而是一种比较极近于天然的状态，纯净清澈。欢迎在大波期娱乐界下方点赞留言，不要忘记打开小铃铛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